现在在遗体港的小相馆，然后来拍一个最美证件照，待会看到拍出来都什么颜色。刚看到那边有非常多的衣服，然后我们可以去挑一下。对，就是他会看你比较适合什么颜色，非常贵的一个牌照，我们自己私牌照的出来拍。Lost the light across the ocean of our lies. You know what's wrong to be with you. I never felt you wanted to. Like all those parties without fun. Like a summer without sun. You know what's wrong to be with you. I never feltYou wanted to, like all those parties without fun, like a summer without sun. 我不知道这刚才有没有什么区别啊？看上去好像还是有点区别，规整了一点啊，好像有点区别。然后我觉得这个也。主要还是在化妆，可能拍照上面很少。Oh sweetheart, let's contemplate. Forget your anger, drop the hate.We're still the masters of our fate. Today feels wrong. Tomorrow we'll be on our own. Everlasting game, no one ever won. 我都已经拍完了，他还在那里化妆。就是一个女生化妆真的需要太长太长时间了。我打算作为一个男生，就是随便弄一下头发就可以了，衣服都没有换，我都不挑。再等等吧，还有40分钟做后期。我还没拍，你都拍完了。嗯，你看刚化完。对，女生化妆比较复杂。你一点就完了。女生化妆比较复杂。其实我现在看不清楚，因为我没戴眼镜。你等我拍不戴眼镜吗？对啊对啊，因为证件照不能戴眼镜，就是办签证的不能戴眼镜。但我需要一个深色的系统。看一看有什么变化？你觉得我有什么变化吗？对，你眉毛变粗了，然后脸上的痘显得少了。人家应该给你涂了很多遮瑕吧？和我的好奇啊，唇色什么的。可能效果，视觉效果年轻了5岁。Like a summer without sun. 有点区别的，其实当然了，这视觉效果年轻了5岁。嗯，我觉得我这个有点太正经了。哎呦，挺好的，我觉得很正经，非常正经。
行，我们就等片子出来就行。对，待会看看拍了什么样。其实这个口红比我平时涂的还要浓哎。都不像我了，太正了。对啊，年轻了十岁。嗯，都不像我了，你。对，有点 P 过头了，也是为难这个什么 P 图师了。人家可能花了很多时间 P 成这样。花了一个多小时，两个小时的 P。你可以再按一次。我怎么只按一次？我还有机会啊。啊，我们刚回来，下雨了，我们终于把那个最美什么证件照给拍了。最美的证件照都拍完了。嗯，然后现在下雨。然后看上去特别的不像我。年轻十岁。好，那今天就到此为止了，看看都下雨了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，拜拜。